哇，好漂亮，有难度。哇，这家好走的路，你看。哎，要尝试走到登山口。虽然说那个人说很近了，但是他的很近跟别人的很近可能不一样。但是回家的路很近了。哇，其实这边休息也可以啊。这个四角亭。啊？四角亭。哦，四角亭。喂，非法路段。很多人都直接打电话给我。啊？来干嘛？来，还经验不错，所以他就头晕了。哦，我先走啊。哇，看到剑龙林了，不是险爬坡应该都还可以，反正不行就打电话。哇，比想象中的陡，比想象中的陡啊！这边观望就好。哦，翻墙出去，你在外面等我去拿车。还有警卫吗？啊？有警卫吗？在很远的地方，他根本追不上。追得上我啊？追得上我啊？啊？在出去之前就是休息一会，然后冲出去。这比想象中的陡。我之前就从那边上。嗯。这边是很高的。拿两个接在一起。接在一起还不是381，接在一起再往上走一小段，可能要半，我们走要跟你这样走要半小时以上才会到381。这不用拿登山杖啊。先走到381多久？我不知道，你不用半小时，真的很累，不要。嗯，有点没力气，碳水可能都要我喝光了。我这边预估这边只喝掉一瓶，现在已经快喝掉第二瓶了。有需要吗？所以这就是剑龙，至少看到了。那天从草山下接下来，现在几点？六点半，爬了两个钟头到这里，到553走一半了。我们再走两个钟头不会到五。是哦，要我的这种路，那个速度。下拍一张嘛，至少万一没有要走的话，至少也来过了。两个钟头只到这里，太狠了。走一小段，先走你的。嗯，让你先走啊。好。这里要爬上去，
这其实有点陡，有点难。嗯。啊？对，爬上去看看。干，起来耶！手机给我，都是这种路啊。有一些好走，嗯，啊，有一些要类似这种型。比方说那一段开始就是都是像我们从那个南子岭到那个溪谷那一段，但是上坡，嗯，类似那种，至少要爬过这个看到了呀。啊，这个看到了，爬过去以后，这边你可以从这边就看到了，那边接在一起，就这一段结束之后就是上坡，但是它路况像南子岭那边啊。到溪谷那个，那是上坡，一直走到三八幺吗？不可能，到三八幺。嗯，你可能可以到三八，保守一点。这样走没20公尺就休息了。所以我现在前面这山壁太难了。嗯，显示你已经流太多汗了。这边看到野柳、金山，不想看了。那座是哪里？哦，那是他们走那个路过来的，对不对？走西峭壁要经过那个。爬上那两个小山呢、啊？哦，他们是直接从旁边这样绕上来，这样我们就比较好走啊。对啊。等会儿记得登山口之前有的那个要往下攀的。哎、欸，所以看爬那峭壁爬得比我们高呢，对不对？浪费一些体力。对，回去不可耻，顶多影片不要 PO 而已嘛，对不对？你要决定要怎么走，回头的时候。我还没有打算回头呢。那个保罗先不要找我。保罗先还好走过这个。是啊、哦，小锥路我可以试试看，但是我不要到那个什么大小鬼了。大小鬼会很难吗？问你一定说不会的。大鬼从西边走上去还好。要不然就要溯溪。你那旁边可以放水了，不太想背了。我再看一下这个路。我们走多久了？2.5个钟头走到这里。呀，还在路吗？靠腰还在路。哎呀，大关丘。这边其实只从是走哪边啊？旁边啊，旁边。左边这里。嗯。只是这样下来也有点难哎、欸。对啊。那我们等一下撤退要从哪边走？我们可以去看一下小锥里，然后你要看下切四角亭还是按照原路走回去？这个。这个云胆啊，找直升机来吊挂。对啊。假设下去，我觉得是可以到大鬼看一下。因为小锥路嘛，我们应该把那个建龙林这一段卡掉，直接切
接一些小坠入就好了。你还要上剑龙？对。走回去。我体力应该不够。这回去也是很精彩。我想我一辈子应该没有机会再来见龙鳞了。没机会，已经带你走了。你已经走过几次了？四次了，今年跳。看这走下去也很恐怖，好不好？来去小鬼啊，来大鬼啊，用路的就好了。这样太狼狈了哈。就老实说就好了。你看沿路看过去没有人过来啊。啊，没有，自己已经录进去了。一听声音就晓得我都是用屁股坐着下来的。我觉得前面也很硬哎。前面哪？前面这样走上来啊。对。假设我觉得你前面走这一段觉得很硬，后面就不要走。对啊，因为其实最主要前面体力已经用光了。安全了，安全。下次我们再去走茶壶山、半屏山吧。我觉得那一段对我来讲应该不是太大的问题。那你走那个刘青峰好难，不是吗？我要先走一段半屏山的啦，那我熟悉的至少觉得应该不会有问题的。我们到大鬼之后就往西边走，然后上切到我们刚刚下切的地方。我们刚刚不是下切下来？对。然后我们再走回去。嗯，好啊。我们这一趟改成小坠入古道之旅，小坠入古道轻松自由行。然后我们在那个小坠入那个路口有没有？我们假装说我们来去看一下剑龙鳞的那个路口就好，好不好？无漏甲，这是谁的？他走这段多舒服啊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回去最难的就是那一段而已，溪谷再切回去而已。那我们就走溪谷吧。啊，不过那一段也很长哦。假设走这边，至少是那个溪谷的10倍。10倍，好。也是下切从那边上来，嗯，到那边然后再走过来，嗯，然后回来的时候就发现这边有小溪谷旁边。其实我都已经讲好退路了呢。
最惨的就是从381下去，没想到竟然是从建荣林登山口回来。如果运气好，我可以走到五五，我觉得走五五的话，再走到 V 型切口其实也差不多了。如果能走到五五的话，如果能走到 V 型切口，老师，你听我讲，我走到 V 型切口，我已经有后路了。我已经先跟阿妹讲好了。好，这是现在上来的路，这是我们去小追路。我们今天主要行程是小追路，干，走了。